有没有特别想去做的事情啊？我呀，我从小到大都没滑过雪，我就希望如果这次出来可以滑雪的话，那就太棒啦！你呢？我呀，我想在雪地里边看雪边泡温泉，那感觉肯定太爽了。不错哦。妈妈姐你呢？我呀，我这人这辈子就没做过什么大胆的事儿，这次去康定，我一定要大声的唱情歌。啊，溜溜的山上，一朵溜溜的云哟，短短溜溜的照在康定溜溜的城哟。月亮弯弯，康定溜溜的城哟。垃圾银行，垃圾有银行，垃圾银行是什么意思呀？这边就是海螺哥垃圾银行，然后捡垃圾换礼品得信誉的。什么礼品啊？有那个明信片，然后雪菊，还有那个毛主席的徽章，还有红石公园门票，海螺哥的门票。只要捡垃圾就可以换吗？对，是装满了一袋垃圾，可以兑换相应的礼品。这袋子也不算大吧，应该没问题。肯定会几个瓶子就放满了。好，谢谢你了，谢谢啊。不用谢。原始森林敬仰这种原始森林，哎，以前我去过的那些森林都还是有垃圾的。我们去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刚好对，我们去迎雪，正好有口免费袋门票。什么呀？走了一圈，一点垃圾都捡不到，还给你把袋子。太干净了，太干净了。那这样，我们只有自己吃的，空这的了。一袋不是还有我们自己的？可以换吗？可以。这样您先登记一下，然后我等一下。你登记。哎，这个不错，这个它是冰川的那个，你看。哎，你觉得哪个好看呀？就这个冰川吧。这个比较有特点哈。对，我要一张。好的，谢谢。谢谢你啊，拜拜。这里好漂亮啊，大雪纷飞。那当然了，今天看了雪景，要是有温泉泡就好了。想去啊？那当然。我们送你去。哇，真的有温泉啊，好舒服呀！怎么样，感受如何？很好呀。没有骗你吧？好的，我不想出去了。哇，人间仙境，边看雪边泡温泉。很浪漫。好饿呀！好香，你们闻到没有？哎，你在烤什么？我们去看看。快去看一下，姐姐这是烤什么呀？这是我们这边海螺沟特有的藏香猪。我们可不可以试一下，姐姐？当然可以。哎，好不好玩？好不好玩？这个要烤多久才能熟啊？大概3个小时。对，慢慢烤，对，慢火烤。这是本地特有的猪。对，这是本地特有的藏香猪，放在海螺沟里山上放养的。因为它藏香猪和那个放养的跟家里面饲养的是不一样的。放养的话，它肉很紧，然后你看到它现在是肥的，但是它吃的都是肥而不腻的。哇，这看上去好有食欲啊！可以吃了吗？可以吃吗？可以吃了，我已经很饿了，哇，快点来！哇哇，好香啊！姐姐，这个这么大，怎么操作呀？不好下筷子呢？因为我们吃的是烤全猪，然后这里有把刀，你自己割吗？对自己割，你喜欢哪一那块你就我割哪一块。我试一下。您连皮和带肉一起切，这样吃的话会肥而不腻，特别香。香呀！来，快点！啊，我先尝了。哇塞，好香哦！这个应该吃了对我们女孩皮肤好。
你先请，你先请，太好了。哎，这一倒下去，就是一好吃呐，好饱呀，好爽啊！来到了康定的木格措，我们现在呢在木格措的最高点，也就是野人海。在我身后呀有一个非常漂亮巍峨的雪山，不过现在因为天气的原因，天上呢有一点点薄雾。我相信呢太阳出来了，我们再等一会儿就可以看到非常美丽的风景。大家和我一起出发。装的鸡蛋呀，这是在煮鸡蛋吗？能不能煮熟啊？肯定能煮熟了，这就是煮鸡蛋的，它上面写了健胃全。这个全水煮的鸡蛋不仅好吃，而且对胃会有好处。我找老板要一点尝尝吧。等一下吧，我的脚好冷，我们先泡脚可不可以啊？先去泡脚。哎，可是这鸡蛋，哎，我可以吃哎。泡脚泡脚。哇，好多鱼啊！哎，快点，哎呀，好痒啊！快点。这水温温的，哎。它咬你们没有？哇！你们看我的脚上好多鱼，看！哦，啊，又来一条！干杯！下雨了，我们赶快找个地方住一下吧。哎，这有个民宿，咱们赶快进去看看。哇，这个地方好漂亮，好大一间哦。很有感觉。哎，你们看这个，哎，这是什么？我看看。快过来，就这边，环境好吧？哇塞，这个花。咦，这是什么？哇，你们快来看！什么呀？哇，什么东西啊？阿姨，这是什么呀？上面那个图是成人礼，他们长大成人了，就穿那个服装。下面这个图是过年过节穿的服装，他们马上就要跳国妆舞了。这样，哎，阿姨，我们可不可以有机会就穿下这个衣服呀？可以，明天你们就可以穿这个。真的吗？我们等什么呀 ？Let's go！ 当当当！我们现在穿的就是嘉绒藏族的传统服饰，漂亮吧？嘉绒儿
事呀，家中门多啊，怪怎为事呀。让姑你在那路呀我呀，家中门多啊，怪怎为事呀。呀，家中门怪怎为事呀？哇，这么大的锅蒸馒头啊！今天人多吧，多蒸一点。好，今天这顿丰富的午餐呢，是我和阿姨亲自做的哟。太好了，那么多好吃的，太丰盛了，都是我喜欢的。谢谢旺旺姐，阿姨辛苦了。那我们开动了，我实在忍不住了。开动了，尝一下这个。好可口啊！好美呀！你看下面长的那个雪道的树上，现在结的棉花，开了花，就是哈，比喻好形象啊！有没有感觉一幅水墨画的感觉？就是，干这里感觉好像真的是一览众山小哈。好了，我们终于来到了传说中的云端咖啡厅。哎，我听说这里海拔最高的地方有4860米哦，我觉得咱们这次也算是挑战了自我，对不对？没错。不过啊，刚才在外面还是有一点呼吸不太顺畅。我来到这里啊，这里是个天然氧吧，进来舒服多了。哎，怪不得我刚刚一进来就感觉马上呼吸就很顺畅哎。而且你们不觉得呀？我们在这个冰天雪地里边喝一杯热腾腾的咖啡，感觉是不是特别的浪漫？是吧？来，姐妹们，为了我们挑战自我成功，干杯！万岁！ That's just the way it goes in a jail cell mind.
城啊，吼上！你呀嘛一座城呀，吼上！城里面住着二马的人呐，二呀嘛二马人呐，花人最少，村村街街人满圈来，大大地地旧金山，旧金山嘞。天气好好啊，阳光明媚，蓝天白云。在出发之前，我有在网上去看关于这个地方的介绍，就说在这个地方它有红石滩和瀑布。我当时就在想，那个红石滩它长什么样子呀？哎，我也没有见过，但是听说很出名。不过不要着急了，前面马上很快就要到了呀。哎，师傅，你开的好慢啊，要不让我来开，我开得快。不行啊，马上就到了，你开这个很危险，你们要飙车去开雪上摩托车。雪上摩托车，哎，听上去好像很刺激，应该比我们之前滑雪还要更加好玩，好期待哦！我想试一下。淡定，哎，我们一样尝试，好不好？哎，到了吗？哎，红石滩到了，快下车！姐妹们，快点！哇，真的有好多红色的石头，快看！哇塞，你看这块好红啊！哎，这石头全红色，该不会是人染上去的吧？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这其实是一种藻类，叫乔里橘色藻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！哎，你们看这个红色的石头在这个白雪的乡村下，真是别有一番特色，是不是？让我有了冰与火的感觉。走，那边还有，咱们过去看看。慢点，走吧。我们不要再看石头了，我想去玩雪地摩托车啊！走嘛，我要去玩，快！第一次骑雪地摩托车，我觉得好刺激、好好玩、好过瘾啊！哎，你看我们在阳光下看着雪山，吃着美食，这个假期不错吧？玩了这么多天，也该是时候放松了，这样好惬意啊！